สวัสดีครับเป็นนะครับน้าขาช่วยเป็นหัวหน้าหัวหน้าไทย语构句练习这一集要跟大家分享的是เหมือนเหมือน好那这个字的意思是一样跟什么什么一样或者是好像好那按照惯例我们就从例句开始看第一个例句选的是ไม่รู้เหมือนกันว่า 他，ำไม？ไม่รู้เหมือนก是不知道，เห呢是一样，我跟你一样不知道。那中文就会说我也不知道。ว呢像是英文的 that 或是中文的说我不知道說。说怎么样呢？他ไ是为什么？所以整句什么意思呢？ไม่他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好，下一句是 เป็นเหมือนเดิมได้ไหมกลับมาเป็นเหมือนเดิมได้ไหมกลับมากลับเฉวยมาเฉลีย s ว i กลับมาเฮอใช้คกลับมาเป็นเหมือนเดิมเหมือนชื่อกันสมสม่งอย่างนันเดิมคือ以เดียนสวยเหมือนเดิมจะือ็อกือก็คือกมอ ได้是可以ไม่问句用的吗所以ได้ไม่就是可以吗那整句กลับมาเป็นเหมือนเดิมได้ไหม可以回到跟从前一样吗可以回到跟以前一样吗那通常是用在爱情或者是关系能够回到跟从前一样吗กลับมาเป็นเหมือนเดิมได้ไหม下一个例句是ฉันไม่มีอะไรเหมือนคุณเลยฉันไม่มีอะไร เหมือ、嗯、是我，ไม是没有，อ、啊、ะ是什么？เ、嗯、ห是跟什么什么一样，那坤是你嘛？เ呢是强调用的，如果是否定的话，就是一点也不的意思，或一点也没有。好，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字面上的意思是。 我没有什么跟你一样，我完全没有什么跟你一样。那中文会，中文这样子说的话会很奇怪，所以才ไม่เหมือนคนเ就是我跟你完全不一样，我跟你一点都没有相似之处，都就是我们完全不同。好，下一个例句是ทำตัวให้เหมือนปกติ，ทำตัวให้เหมื Bogadi，好，他们都翻成中文，有一点难翻，就是行为或是表现或是行为举止。嗨呢，就是叫别人做某一件事情到一个什么什么的程度。门是跟什么什么一样或是好像，那 Bogadi 就是很正常很平常的意思。那整句他们都会嗨门 m u b o g a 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请请你表现的跟平常一样。 请你表现得很正常，那意思就是不要表现得很奇怪，请你就是跟平常一样就可以了。好，下一个例句，d ูเหมือนว่าฝนจะตก。ดูเหมือนว่ e n นจะตก。ด是看嘛，m e n w อน可以翻成好像，所以 do men w อนว是看起来好像怎么怎么样。ฝ是下雨的雨。 咋是会或是要的意思，那斗是落下，那逢斗合起来就是下雨。那整句都เหม逢在斗，看起来好像要下雨了，看起来好像会下雨都可以。好，下一个例句都เหมือนว่าคุณจะชอบ，都เหมือ好，前面完全一样，都เห看起来好像，昆是你，咋在这里是会，ชอ是喜欢。 所以，d o man ือนว่า就是看起来你，你好像会喜欢，或者是看起来你应该会喜欢，感觉你应该会喜欢都可以。好，下一个例句是，d ูเ a มือนจะง่ายแต่ยากมาก，a ูเ d มื a น一样是看起来。 爱是容易的意思，但、e、表达转折，但是呀是很难的意思，那骂是狠，所以整句 Do 们讲爱，但呀骂，看起来好像很简单，但其实很难。我们接下来我们就来看这一课的最后一个例句，他们ต啊，วเหมือนเด็กไม่รู้จั My ่รู้จัก好，他们多，ต我之前说过大家还记得吗？复习一下。嗯，没错，就是表现行为举止。เ是跟什么什么一样，或是好像。那เด็ก就是孩子。好，所以他ํ多ตั就是表现的像个孩子一样。My ่รู้จ是否定的不，รู是知道，多呢是很大或是长大的意思。 所以整句他们都没得，没鲁在多，就是表现得像孩子一样，不知道要长大，呃，不懂事的意思。好，那以上就是这一集“没、呃”呃一样跟好像的所有例句内容以及讲解。如果你有了任何的问题、心得以及感想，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及频道，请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那我们就下一集影片见喽，Goodbye, my love. สวัสดีครับ